on the rap of China. 小凡，小凡，我知道我今天可能留不住我队的这个成员了，可是我这票还是给小白。我之前说过很多次，走没关系，不留遗憾就行了。没有遗憾吧？没有。我觉得哪里跌倒就得从哪里爬起，你家爸爸一定会帮我赢回来。我觉得 no 也是 OK， 剩下的兄弟们加油！哇，今天准备的挺好的，应该。只要把我自己的状态完全表现出来的话，谁我都有把握。中国有嘻哈半决赛上半场的比赛现场，六强选手将通过随机抽签的方式进行一 v 一 battle， 胜利者暂时安全。今天拥有生杀大权的，就是坐在我对面的七位华语乐坛的顶级音乐制作人。我觉得他们肯定会有一些地方是他们独到的眼光，包括他们独到的一些听感，包括一些判断是，我所不具备的。有点紧张了，有没有？太紧张了。一组出战的是 PG One。看看是谁？看看是谁？我将抽取 PG One 的对手。黄旭，哇，你俩风格完全不一样。他这个词这样唱很简单，就是你唱得好，大家都觉得 OK。但如果你唱得不好的话，那你可能就要背负一些乱七八糟的声音了，就是你自己也不怎么地，你还唱大家怎么怎么样，风险比较大。老吴，安安稳稳坐在那儿，看着我怎么拿冠军就完了，好不好？快带上你的老弟十五关的小青龙，都都装作自己的黑肉，装不成那些个爱。Hit me every day, 'cause I'm so hard, 'cause I'm so hard. Hit me every day.他是一个很好的孩子，私下里大家相处都很好，但是他的音乐却是非常狂野的。我觉得他确实有可能有一天 diss 天 diss 地的，觉得你就是我最厉害这样的。I got my money for your bill, yo. 这个风格讨喜啊！ Yeah, 我想我会做个最酷老爸，把儿子扛在肩膀，飞我俯瞰整个世界，狮子王杀出重围，现在夺回冠军挑战，在这弱肉强食的社会，没有免费的晚饭。现在我要有请七位做出最终的决定。哎哎哎哎哎，可以的，小白 TT直接来吧，长痛不如短痛，知道吗？我想来的，我想来的。我不想对爸爸，真不想对爸爸。我也不想对爸爸，说实话。我对到干。放松放松，你看他紧张已经，感觉已经。经常占我，占我的心意，从来不敷衍，但把这惊喜。台的华丽度高于他这段 verse 的华丽程度，副歌是非常重复的。现在一切就是把所有的烦恼都丢进，除了真正的微笑，其他都与我。但如果不经历苦难，又怎能带回好消息？这已经不再像以前我们所认知的嘻哈的那种。可能是 underground 或者是什么，这已经是可以搬到一个大舞台上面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表演了。我个人没有往后坠，对，可能这是技术上一个小的一个小失误。艾弗金今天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从一开始基本上就开始
抢拍，甚至到后面有比较明显的地方是他比他的那个 Becca 的人声还要快，那就已经很明显的一个快了。什么情况？三三还差一票。哇，沙漠兄弟双崩，他俩都是热狗组的。对，还差一个盖。他们那边没人了，现在。你再把盖干掉，热狗组就没人了。有请盖 TT 来到现场。好 ，TT 不能虚啊。东西放进来，把它做成我自己的东西。在金阁里给我的兄弟照亮我的前路。超你车的上个礼拜，我单从我的方向旁边跟谁比赛？你来不及看清我车牌号，谁敢与我为敌？看你跟我的距离。哎呀，超经典让。滚了。TT 其实今天的表现我觉得非常好的一次，非常的稳，甚至我觉得比 PG1 今天还要稳一点，有创新在里面的，那整体的风格驾驭也是 OK 的，也是适合他这样的一个风格的。有钱过有雨后我冒有雨输生活了痛流和雾啦啦啦。我觉得盖的优势是他的这个底气比较足，他就是真的有那个唱山歌那种感觉。如果是我的话，我肯定选 TT。我去完全公正的去觉得的话，我真的觉得今天 TT 表演真的不错，而且盖今天的他的菜食有点雷同了。你怎么样能够做出不一样的好菜给别人，是现在这个阶段你们需要去想的事情，因为你们已经走到全国六强这样的一个位置了。因为我觉得跟我预想的那当然也是有些出入。过了，我真的以为 TT 会赢，这就是意料之外的。盖的风格其实我们都是比较熟悉的，但是站在这七位评审老师的角度上面来看的话，我觉得是能够理解的，因为他们是第一次听啊。导演，一会儿不是再比一轮吗？还是他们七个人评吗？我觉得如果还是他们七个人评的话，我估计 TT 还是有希望的。因为他们七个人的 TT 对他的评价其实还是挺高的。对，没有遗憾，没有遗憾，让您失望了 ，Kris 哥。我觉得很好。没有让您失望了，反正我还好，我觉得没留遗憾就行。今天真的都很好，真的太棒了。对不起，我看来都没有，干嘛对不起？没有让您失望了，我会尽力的。我觉得很好。我跟你，我刚才后面就说了，我说如果是我的话，我一定投你。说实话，真的，这是说实话，大实话。跟品味不一样。对，真的是这样的，好吧？我会加油，我会加油。半决赛上半场第二轮比赛，回到我们现场的有我们的三组明星制作人：张震岳、热狗、吴亦凡、潘玮柏。在第一轮。TT 在上轮比赛中待定的三位选手将通过本轮比赛逐一演唱争夺最后一个出现名额。心情太复杂了，真的，人的之间都是有感情的，所以不管谁离开都很不舍。在乎对方感受，对方眼里都是儿子，你在呢，妈妈真的好想你。丑女人，尊重你的梦比互动上的数字意义大得多。我听得出来他前面有些东西是 Hustler making money Hey what your time Do nothing just wanna party Alrigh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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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ight 我希望你们的人我也不算无可 They don't trust you They don't trust me。等霓虹等和酒精作用下过我的航班终于变塔，他们连忙解释那是时代中的变化，我从未改变。艾夫吉尼第二轮确实好，他写的 flow 啊，舞台表现力啊，包括歌词传递的这种能力，各个方面我觉得都是不错的，确实是我觉得他表现得非常好的一场。 TT 的胜面我会有些担心。 Kris 他对我期望还蛮大的，我希望他看到我是回到我一开始喜欢 hiphop 一开始非常热情的在做这种音乐的那种感觉。到凌晨四五点才收工，抱怨24个小时不够用，
我的心事有多少人都 Just a go we go go we go go we go、oh. 自在啊，这是一个他比较大的特点。那我觉得他还是一直有他这种不一样的自信感在里面吧。我确实不认可的，因为其实在说唱音乐里面他们可能听的还是哪一种酒能够让我失忆，我在云上飞了三千公里，上飞了半个世纪，我恨透的。那其实他今天唱的是一个不在拍上面的一个唱法，所以你会发现他唱这个歌的时候我们很难跟他一起这样去律动，但其实他这个说唱的方式也是很需要技巧的，但是却不是一个特别讨喜的。我也觉得艾弗金还变得太多了。张票，黄旭，我想把票投给艾弗金尼，艾弗金尼三票。将离开我们胜讲话大哥，在生命中不到所有的老朋友新朋友，感谢中国有嘻哈。其实但是中国有嘻哈这个舞台其实我真的没有想到，确实这个结果非常的出乎我个人的意料。那其实我也有个人情绪，但是我觉得这都是没关系的，因为还是那句话，我觉得 TT 你也有更大的舞台，所以不管结果怎么样，你要记住一点，就是千万不要因为这些突如其来的关注或什么把自己模糊自己的双眼，要清楚自己的路是什么，自己喜欢的东西是什么，不要忘记初心，自己为什么做嘻哈音乐，为什么来参加比赛，为什么要坚持做这件事情，是因为你的这份热爱，一定不要忘记这个，好吗？首先我肯定要感谢中国有嘻哈给我们这个文化一个机会，让更多人看到中国有这么一帮唱饶舌的人。我觉得 hip hop 在我这里没有对跟错，只有你喜不喜欢，所以我会继续做我想做的音乐，继续写我想要唱的歌。战斗仍将继续，期待你们接下来有更加精彩的表现。TT 今天表现确实是不弱的，那最后结果变成这样，就是狗哥、月哥有两个成员，觉得就这样了，就是牌少，但是有王牌就行了，对吧 ？PG One 还是我一路走来嘛，就说他是一个具备有这个冠军实力的一个选手，所以在后面我也为他准备了一些音乐，那到时候我相信应该能够把他送上冠军宝座。更爱去这里，所以现在还有没有可能选手再进同一个房间？这就尴尬了，你看。盖其实基本上什么风格都可以驾驭。